记者黄淑丽云林报道，想去哪里跨年？云林县府剑湖山世界元旦连假推出跨年三部曲系列活动，31日下午5点在四湖柏子寮渔港 SONG 夕阳，晚上7点半古坑剑湖山世界跨年烟火晚会，明年1月1日清晨5点西螺大桥迎曙光。云林县副县长丁彦哲邀请大家到云林跨年。云林县跨年活动地点在四湖、古坑到西螺，跨越山线与海线。第一部曲2017柏子寮送夕阳活动有乐团、森巴舞团及乌克丽丽乐团等演出，现场还有各项鲜美海产美食品尝。第二部曲剑湖山世界风玩2018跨年活动有跨年晚会、摩天轮烟火秀。跨年晚会邀请宇宙人乐团、小男孩乐团、杨建石、李洛阳及李千娜等歌手。重头戏摩天轮揽香烟火秀将释放11分11秒，总计11111发。第三部曲2018西螺大桥迎晨曦，继元旦践行活动现场有音乐表演等。